欢迎收看小号游戏 ，OK。今天我教大家做一个旋转时髦。今天可不坑这个小哆啦 A 梦了，都被我坑哭了呀！哎呀，这个哆啦 A 梦被我坑哭了，别哭了，有没有泡啊？小朋友，你是不是一直都有外号？来，多多，带你上次的监狱，活得还好吗？兄弟呀，想你了。怎么了，兄弟？我走太快了是吗？还是要照出上次的那个形状，这次可以搞得贼大啦。因为这次可是四节过夜的，不是旋转时髦，我差点忘了，是那个旋转子弹。喂，这哆啦 A 梦还是老舅？是狸猫还是虎狼啊？这我都有点怀疑你不是自己家族的人了，还是个机器人呢，还会狼叫。哦吼，机器人会狼叫，小朋友有这个吗？在后面这里放上砖头方块。哆啦 A 梦在后面笑眯眯的看着我。小半天好，一些都折断，那什么不能下场了哟。这几秒的也是点小坏时代。